他把鞋子又有了，你知道了不？哎啥呀？我回来了嘛，不是我娘没回来。谁说的？我娘回来了，这还穿的西裤子，第六大皮鞋我的哈。哎呀，就是嘛，怪不得呢。你看看他娘出来这天子在，你看看没那个耳朵长的，那对一弄脸都齁飘了。那么个事就是了。哎呀，谁呀？嫂子，嫂子。你看你这咋没回来？你看不回来已经，是你一会儿不是你一会儿，都到我干了。为什么？你看这一堆的娘，酸吃排骨，怎么不？你说你想吃排骨了啊？吃排骨啊？那这两天我是你干一会儿不少啊，吃排骨不啊？啊？哦，知道了。就是。娘，你这上面吃什么饭？这个好，你好像上次往鸡腿顶包鸡腿过来吃。哎呀，都活呢！这个时候，哎，吃到我个东西，咱们闲的玩是吧？哎，这不闲着玩，中午啊。这算还要吃排骨？吃排骨？那还吃什么？这锅了他也吃不少，我不知你也吃吧？哎，爱吃，中娘。啥？走。是哪？你拿着小猪儿在出卖排骨？没什么排骨，吃完鸡腿，你早子要吃鸡腿锅了，你瞧一不样那么点，去下次家伙我说你怎么都爱吃排骨，爱吃这个，爱吃那个的。这个还是说，吃完鸡腿我过来吃，吃完锅了买排骨？我过来你吃大饭，吃完那个说，吃什排骨，你好吃什么就？那个桌子来，桌子。你一个人早吃个什么？你来吃个鸡腿，我没啥子吃过吃。自己推送啊！我找一下。时光一逝。他的绿酸，找那个花儿，就赶紧扶上，赶到你娘家正扶上，不干了。这妹妹不干活了，赶紧把这回。谁是扔了把人小闺女，护好了出去干活儿。小主任在咋了？好吧，种日记，把咱俩说出养好一种了。我不用。你嫂子现在原来亲了，以后都干活儿。俺们就不亲了。这小妹妹，你怎么知道那么些？不还得走个月？哎，用不着，用不着。就是啊，怎么从人这些闺女，你是谁哪有出去苦行干活去？真的乖乖知道打到你那腿吧。相依偎，时光一逝永是不是？往事只能回味，忆童年时竹马青。啊，这还学啥不？这还热着呢，这是个什么？我那老妈们那脸色还皱皱的嘛，好像啥故事？风又吹红了黄蕊，你今夜添了心。我这说啥啥？俺说就说的是了，吃热那就，那不就是锅渣，有什么好馋人呢？
呀，我要吃披萨哈，这不是不是吃吗？围着还晚呢。你们这吃一顿啊，没有好一枪去，总没咋干净，还不够你吃去？啥？咱晚上开胃排骨好吃多了吧？